一些邻居传福音之后，现在要把它带到教会的里面。虽然我们说我们走出教会，但我们也希望能够有更多的人进来到教会，来享受彼此爱的团契的生活。那在10月份的时候，牧师先用推过特遣队，然后下一个礼拜是神的产业，我们的命定。其实就在讲一件事，就是说我们要知道我们的任务，要知道我们的工作，要知道现今的基督徒要做什么事情，这样我们才能真正为主来征战。好，那在我们如果这个字看不到的我们可以看我们周报的第4页我们周报的第4页这里有大概上面的这个字了好，我们今天所看到的这个彼得前书，它的作者一般来讲就是把它大部分是认为是使徒彼得所写的。那时候呢，彼得已经差不多要为主殉道了，所以有人说写作的地点是在罗马。请问彼得还记得吗？彼得他要殉道的时候，还记得约翰福音牧师在第20章、21章有跟大家讲过，他要那个耶稣跟他说你年轻的时候你要凭着你自己的意思，可是年老的时候你要被束着然后到你不愿意去的地方。那牧师有讲过，彼得那时候殉道的时候，他有怎么样的一个我们流传下来是不是真的？这个考古学家他们或者圣经学者会去研究。可是有一个彼得要钉十字架的时候，他有说什么？他不要，这个是十字架是不要，不是说不要钉他说这个是主荣耀的记号，我不配，所以他要求是倒钉十字架。他说我怎么可以跟我荣耀的主在一起呢？所以在彼得写这个书的时候，他要写给当时受逼迫的基督徒，他希望他们能够知道，他们所得到这个救赎是神的真恩所以在彼得前书5章12节这里有一个很重要的经节，就是彼得在劝勉这所有的基督徒说，我略略的写了这信，托我所看为忠心的兄弟希拉转交给你们，劝勉你们，又证明这恩是上帝的真恩，你们务要在这恩上站立得住。彼得将自己在受苦当中这种情节，还向众弟兄姐妹在传讲的时候，跟他们证明一件事：你们看我，我在这个时候，我依旧相信我所信的是真的。所以他告诉他们，当你们相信这是神的真恩的时候，虽然你们在苦难逼迫的当中，要有勇气来为主受苦，要有盼望，我们在主的面前必得到荣耀。这荣耀不是世上的荣耀，乃是经过这些的逼迫，为主的名受逼迫之后呢等一下在我们下面的时候，我们会看到，就是5章4节说的永不衰残的荣耀冠冕。所以在这个当中我们就要知道说，当我们接受耶稣基督，我们是他神国的子民，也可以说是神国的特遣队。好，那特遣队这3个字，请问一下，特遣队跟一般的我们刚刚说的部队或阿兵哥有什么不同？有没有特遣队？好，如果我们在座的年轻人如果有回答的那个牧师可以赠送你一点因为我们现在开始呢，我们在团契当中我们有集点活动，而且是用 LINE 的那他们可以经过网络的传输的当中，只要殷勤聚会，只要积极主动，他们就可以集点好，特遣队跟一般的军队有什么不同？什么叫特遣？还在最前面，好，到什么样的地方去？打仗好，那父母回答3个可以为你孩子加一个我要自己几点对，好，特遣队跟一般部队不一样。请问一下，特遣队在派往战地的时候，一定跟一般部队有什么不一样？有使命。有使命好，有使命，他怎么知道他有使命？
例如说特遣队，他要接受的训练有哪些？有当过兵的都可以回答，没有当过听人家讲的，听你先生哦，常常讲到你说，哎呦，都已经40岁了，不要再讲了哈，那个好汉不提当年勇，有没有？如果一个特遣队或者一个特别的部队，他要受哪些训练？在体能上有没有比较辛苦的训练？特种训练。特种的训练不一样的啊，在要那个还有一个很重要是什么训练？精神上的训练，死都不能讲，不能讲你从哪里来的，不能讲你的部队现在在哪里，到死就是不能屈服，到死不能屈服。那我再问下一个问题：为什么我们不是一般军队，我们必须是特遣队？在神的国度，我们为什么必须是特遣队，而不是一般军队？一般军队像我们现在台湾的一般军队在做什么？在救灾，在做一些房屋，在打扫，在漆油漆没有，我这个没有不敬我要讲的一个意思就是说，特遣队就是到一个危险，不是在你的国家的保护之下。而你要去完成艰辛的任务，叶问一个要打几个？10个，对不对？那台湾基督徒的比例如果有5%的话，我们一个要打19。因为100除以5等于20啊，25%是我们自己，我们要面对19个。牧师的意思并不是说我们要去跟他们是相抗衡的。而是我们必须要知道，原来基督徒在这个世上，我们是特遣队，我们必须要有战力，战力清楚，战斗的战，力气的力，不是那个战力我们如果一直发抖，一直站立那就糟糕了。所以刚刚讲的，既然我们要有战力，我们是特遣队的话，我们肉体的训练之外，我们的一个体能的训练之外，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就是思想的训练。弟兄姐妹，如果你有很好的那个体力、体能的训练，你没有思想训练的时候，你可能变成什么？可能反过来变成是敌对基督非常大的力量，因为反过来被你的敌人所运用。所以当我们有很多的能力和恩赐，却不知道来源或者为什么有这些的时候，我们可能反过来因为知己知彼，百战百胜。所以我们常常看到一个组织、一个军队被彻底的破坏，就是它里面有人被策反了，里面有了间谍，里面有了人知道怎么样的破坏是对这个团体是对他的破坏。我记得我当兵的时候我是役电士我们有不同的兵种役电士其实他肩膀上这里都有兵种的那个识别我们都说我们挂菜刀，其实它不是菜刀，它是2面旗子就是通信的意思役电士他要下部队之前，他要到一个地方，就是北投的复兴岗做什么？忠贞教育，3个半月、4个月要给你不要说习的就是加强教育，做什么？宪兵也要，对不对？也要去做忠贞教育我们去那里，我们是4个半月是最长的，为什么？因为役电士保管的是部队的密码本，然后这个密码本呢，就是我那时候我是役电士有自己的房间，有一个柜子，然后把那个电报本那个密码本都锁在里面。然后连师部我们是旅级单位，连师部的中校保防官要到我的房间，也只能检查内务，他不能打开那个柜子要有那个相关的人员才可以看到那个东西。好，之后退伍以后，我3年不能出国，为什么？因为这个是管制要管制出国。为什么要这个样子做呢？因为如果你没有受忠贞教育，你没有在精神思想上有一个很好装备的时候，你可能遇到敌人的时候就泄露军机，就投降，就对我们自己的阵营造成很大的一个伤害。但是呢，主耶稣基督他最在意的是我们
的灵魂被仇敌赢过去。所以我们就要知道说，我们是特遣队，我们在这个世界上，我们必须要能够在我们的思想上做好装备。弟兄姐妹，在这里我要跟弟兄姐妹讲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想法，就是生命的主权。生命的主权，我们牧师已经讲过好多次了。我们面对神的管教或神的话语的时候，顺从我们的本性，我们一定不喜欢，因为它就是要调整你的生命，要把你从舒适的地方带到尾声的地方，是要把你在一个可能是本来在培养你的战力，让你觉得说啊，我的体能更强了，我各方面更好了，但是要开始把你投入到危险的地方。所以我们在顺从我们的人性上面，我们一定会去反抗，但是这时候我们一定就要去选择哈。好，那我们的思想教育的当中哈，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就是说我们必须要效法基督肉身受苦的心志。好，我们要效法那个基督肉身受苦的心志。好，那什么是基督肉身受苦的心志？好，我们来看一下刚看到经文那个1到3节。好，我们来看一下，基督既在肉身受苦，你们也当这样的心志作为兵器，因为在肉身受过苦了，就已经与罪，对不起，那是断绝了，不是拒绝了哈。好，这一个我们所看到的是，当我们还没有接受耶稣基督的救恩的时候，我们活在最终的那一种的苦毒，那一种的捆绑，那一种的不自由，那一种重担压在身上的感觉，不知道你们还记得吗？如果你接受了耶稣基督，这些离你而去的时候，就是因为在这个当中，耶稣为我们承担了这所有的一切，让我们得以刚刚我所说的这些与我们再没有关系。当我们回想那一刻，然后心里非常轻松，或者现在充满喜乐平安的时候，我们就要知道说，耶稣基督为我们付上这样的代价。所以弟兄姐妹，当我们有得到这样从很大的压制捆绑当中来变成有平安喜乐的时候，耶稣为我们做了，但是耶稣这时候问我们，你愿不愿意为了别人，为他来受苦，为他来付上代价？所以第一个我们要知道什么是基督肉身受苦的心志，就是说为了罪，你愿意忍受肉体和心灵的痛苦。什么叫忍受肉体和心灵的痛苦？如果有一个弟兄姐妹，他在罪的当中，然后他需要你的帮助，需要你的陪伴。忍受肉体的意思就是说，你可能要花时间，可能有时候他打电话给你，有时候你必须去陪伴他。有时候你在他身上付了很多的代价。而心灵上呢，你每次为他祷告，祷告到你甚至于你非常的愁苦，非常的在神的面前就是为了他不吃也不喝，你愿意这个样子吗？耶稣基督为我们就是这个样子。所以耶稣基督肉身受苦的心志，就是让我们的身体和心灵在一个愿意为别人受苦这样的一个状况。好，那第二个就是说，为什么要效法耶稣受苦的心志？第一个我们已经知道了，那第二个为什么要效法呢？为什么要学他呢？好，耶稣基督自己做到了，那但是今天我们要效法他一个最大的一个原因，就是主透过这样来锻炼我们。当我们愿意效法基督的时候，基督所有的肉身受苦，他的心灵、他的身体受苦，最重要的一件事，为什么基督愿意受苦？我问大家，答案是什么？2个字，
耶稣为什么愿意受苦？可能有很多的理由，他可能怜悯我们，他可能对我们动了慈心，但是有两个很重要的一件事情，是我们学习他非常重要的一个部分，是哪两个字？他为什么愿意？他为什么愿意？其实这两个字是顺服。为何要效法基督肉身受苦的心智？在我刚刚讲的特遣队的当中，以前我们当兵有句话说，合理的要求叫做训练，不合理的要求叫做磨练。在这里告诉我们一件事情，就是说，在主的面前呢，要有绝对的顺服。但是在主的面前，绝对的顺服并不是盲从，因为我们绝对顺服神的时候，神是代表真理，那代表我们愿意完全的顺服真理。当我们愿意完全顺服真理的时候，我们就开始不顺服我们的肉体。听得懂吗？如果我们选择性的说，这个我顺服，这个我不顺服，那有时候这个世界或我们的肉体就会告诉我们这样比较好，这样比较好。但是呢，如果我们像基督一样，愿意完全顺服，甚至于在顺服的当中会受苦的时候，那为什么我们要效法基督？就是因为原来完全顺服神，完全顺服真理，能够让我们不再体贴自己的肉体，不再随从自己的情欲，不再把也能够把不荣耀神的坏习惯戒掉，能够改变我们不讨神喜悦的生活方式，能够断掉所有不圣洁神所不喜悦的事情。那这个目的让我们的人生能够抵挡罪，与罪断绝。所以什么是基督受苦的心智？刚刚讲了，我讲了，因为爱，因为怜悯的缘故，所以他愿意这样子做那为什么我们要效法基督肉身受苦的心智？其实就是透过顺服，对我们是一个保障，让我们能够与罪来断绝。那最后一个，如何能够在我们的生活中看得出来？效法基督肉身受苦的心智其实应该要成为我们人生中很坚强的信念。就是说，如果你是一个真正信主的人，你的人生方向，你的一个目标会有一个完全的转变。为什么我会这样讲？因为如果你信主之前和信主之后的生活是没有什么不一样，那其实这个信仰对你来说是什么？装饰品。牧师有讲过，我会把耶稣基督用两个远远的东西来解释，一个叫做备胎，一个叫做方向盘。如果你把基督当作备胎的时候，把耶稣当作备胎，只是你在开车开了觉得很不顺，一个轮子好像坏掉了，换上这个轮子好像好开多了。但是谁在掌握去哪里？方向还是在你的手上。但是你如果把基督当作方向盘的时候，是你愿意交出生命的主权，让他来带领我们往前。所以刚刚我说信主后，我们人生的方向目标会有一个完全的转变。如果没有的时候，那你要去检视一下，你信的到底是什么东西？你信的到底是什么东西？那人生坚强的信念是什么呢？就是愿意为耶稣基督交付我们的使命来付上代价。所以在生活的当中，你愿不愿意为了传福音，愿不愿意为了彼此相爱付上代价？付上代价。所以这个就是在我们的生活中要怎么看得出来呢？就是让我们看到，我们愿意把效法基督肉身受苦的心智，成为我们坚强的信念。
好，所以第一个，刚我们在这里所讲的，我们一个信仰，我们要成为神的特权队，第一个要非常清楚知道说，我们的精神层面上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就是我们知道了什么是基督肉身受苦，然后我们愿意去效法他，并且在我们的生活当中，让人家看出来，这是我们一个非常坚强的信念。好，就好像你们在看电影的时候，每一个人都很厉害。你看到那个电影有没有？其实不是我们很厉害，是导演很厉害。其实你看电影的时候，你看到一个特遣队员被抓的时候，当敌人在问话，你就可以判断，他会忍耐到底，还是他一定会说出来？有没有？有时候他的表情、他的动作就看得出来。所以弟兄姐妹，我们周遭这些还不认识的主耶稣的人，看着我们，你在讲你的信仰，你是一个软脚虾，还是你自己是这样坚信的？好，例如在我们当中有一些人，可能你遇到你的朋友，有时候你跟他传福音，你蛮感动的，祷告99号，然后跟他传福音，然后传一传，讲完话，他给你第一句话说：是啊是啊，我知道啦。那个宗教都是劝人为善。下一句你怎么回答？你也跟他对对对，是啊是啊。好，有时候在这个当中，我们如何去做好预备？我们应该要如何回答？还让你周遭认为看到你对你的信仰是非常坚定。可是这种坚定的前面，我要加2个字，有时候叫做温柔的坚定，就是你不是破坏跟他的关系，但是在你叙述的当中，他看出来了，你愿意为你的信仰付上任何的代价，付上任何的代价。所以第一个，请大家记住，我们要效法基督肉身受苦的心志。那要效法的时候，我们必须先第一个知道什么是基督受苦的心志。那第二个，为什么要效法？原来透过顺服对我们也是有帮助，让我们可以跟最好的关系一刀两断，然后在我们生活当中让人看出我们有坚定的信念。那第二个，我们必须知道一件事情，就是所有的人都要向主交账，就是在我们彼得前书一样第4章的4到6节4到6节的经文，我们再来看一下。第4节说，他们在这些事上，见你们不与他们同奔那放荡无度的路，就以为怪，毁谤你们。弟兄姐妹，我们在这个世上如果我们把这个当成白话，我们现在来讲，基督徒在这些事情的上面，与不认识主的人对不起，他们是说这些不认识主的人，在这些事上见我们不跟他们一样同奔那放荡无度的路，就以为怪，毁谤我们。所以在基督徒在世上，因为不认识主的人同奔放荡无度的路，受到人的毁谤，这件事是什么？这件事是理所当然，这件事是常见的。好，然后他们必在那将要审判活人死人的主面前交账。所以不是基督徒要交账而已，是所有的人都必须交账。为此，就是死人也曾有福音传给他们，要叫他们肉体按着人受审判，他们的灵性却靠着神活着。好，在这里彼得前书4章6节这个经文，在一般我们说的解经的里面在这个里面会有一些大家认为说最好不要讲这个经文因为这个经文有很多的可能说法不一样。但是还记得我们在使徒信经告白我们信仰的时候，我们有说主耶稣钉十字架死然后钉十字架死，然后呢
埋葬落在阴间，第3天从死人中复活。好，所以彼得前书在这里他说就是死人也曾有福音传给他们。像刚刚牧师念的使徒信经的里面，当时就把这一段放进去，就说耶稣基督为那些未曾听过福音的人，给他们有一次机会，就算他们已经死掉，所以他若下在阴间，然后为这些的未得之女，再一次给他们一个机会。但是重点是什么？因为耶稣基督知道所有的人必须在他的面前来被审判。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第2个很重要是我们所有的人要跟主交账，那是对神而不是对人交账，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点如果今天我们要向这个世上的权位交账，要向这个世上的钱财权势交账，那我们有服侍不完的老板，我们有按照这个世界的规则一直在进行，但是呢，我们会发现我们穷极一生，对我们生命没有办法，所以在第五节告诉我们，必须在审判活人和死人的主面前交账。那第2个呢，审判的标准是按照神的话。以弗所书1章10节说，要照所安排的，在日期满足的时候，使天上地上一切所有的都在基督里而同归于一。好，这里告诉我们的是说，所有的一切不是你说了算，我说了算，是上帝说了算。所以所有的生命是神所赏赐的。虽然我们在世间的时候，魔鬼撒旦为首的恶者的势力在抵挡神，在看起来好像我们快要抵挡不住，或我们是弱势的那一边，但是在生命的结局的时候，不管是看起来弱势还是真正的弱势，都要向同一个主来交账，而判断的标准是一样的。那什么是审判台前的判断的标准？神的话，我就很直接的用3个字，2个名词，在审判台前就只有这2件事：爱、公义。有没有用基督的心为心去爱？第2个公义，有没有让神的公义能够遍行此地？爱就是一个我们愿意对神给我们爱的一个回应。你的一生当中有没有受到神的恩惠恩典，而愿意同样的去爱别人回应？所以审判台前有我说的是比喻，不是真的放在那里，有个天平，就如同圣经所说的，你怎么样对待别人，我就怎么对待你。好，所以我们愿意用爱去对待别人的时候，这个在神的面前，耶稣基督也用爱来对待我们。什么叫做公义？其实这个公义跟爱是并存的，是不能脱离的。公义就是当一样以耶稣的心为心，当耶稣这件事你看耶稣在世上这件事会不会看不下去？如果会看不下去，那基督徒你为什么不会看不下去？所以有句话说，其实有时候世上的恶不是那些为恶者做的，而是好人怎么样沉默的。所以我们在这个世上，如果我们独善其身，把自己顾好，而不去做一些耶稣看不过去的事情，要去改正。你可能说你力量很小，从来没有说要靠你的力量。五饼鳄鱼绝对喂不饱5000人，是耶稣在这其中，看你有没有一个愿意的心。好，所以我们就要知道第2个。这里说判断的标准是按着神的话。那在这里牧师很直接很明白的说，就是以基督的心为心，来用爱回应他和行神认为公义的事情。那在结论的时候，我们来看看在一样彼得前书第4章第13节的地方，我把这个经文念一下。他说我从12节开始念。亲爱的弟兄姐妹，有火的试验要临到你们，不要以为奇怪。第13节，倒要欢喜，因为你们是以
快乐。所以第一个，如果你是为了主受苦，你应该要欢喜快乐。好，你为主受苦，你要欢喜快乐。这是彼得他在这个当中跟我所讲的。然后接着下来14节，圣经说：你们若为基督的名受到辱骂，便是有福，因为神荣耀的灵常住在你们身上。所以呢，我们生活中如果因主的名受到辱骂，我们是有福的，而圣灵也会时常的扶持我们。好，那彼得前书翻第4章往后翻第5章的地方第4节，他的经文这么说啊，他说，从第1节我来念哈，彼得他在这个当中，他自称使徒以外，他说是长老，他说我这做长老，做基督受苦的见证，同享后来要显现荣耀的，在你劝你们中间跟我同做长老的人，就是说，在这里的 C 的前面，就是说我们这些年长者呢，我们要做什么呢？我们要在管教，在这个当中，在团体的当中，要按着神的旨意管教他们，而不是按着我们的意思哦。那这种的服事不是出于勉强，是甘心乐意，也不是因为贪财，贪财的意思就是说得到好处，也不是因为能够得到好处，而是出于乐意。好，所以在这里说的就是说，年长者你要成为一个榜样，到了大牧者来的时候，能够得到那永不衰残的荣耀冠冕。这是对教会的长者所说的，要成为榜样。好，那对于年少者所说，年幼者或年轻人呢，要谦卑顺服，能够得到神所赐的恩典。好，因为在这一样第5章的第5节，他说：你们年幼的要顺服年长的，就是你们众人也要以谦卑束腰，彼此顺服。因为什么呢？他就举了箴言箴言3章34节的一句话，他说：神阻挡骄傲的人，赐恩给谦卑的人。神阻挡骄傲的人，赐恩给谦卑的人。所以我们年幼者，尤其我们在座的年轻朋友，不要牧师跟你讲一句话，然后你就跳起来，在家里一样，爸爸妈妈跟你讲一句话，你就顶3句回去，顶3句回去。好，所以这个是生活当中的实践。年幼者要谦卑顺服，可以得到赏赐。好，最后一个给我们很重要的一个提醒，我们生活当中我们要谨守警醒，不被如吼叫的狮子般的魔鬼吞噬。这个就是在彼得前书5章第8节说：务要谨守警醒，因为你的仇敌魔鬼如同吼叫的狮子，遍地游行，寻找可吞吃的人。所以弟兄姐妹，今天牧师所讲的，我们要成为特遣队，为什么？已经不是我们要不要，而是我们现在已经被特遣在这个地方。要你就是装备好自己，为主打胜仗。没有的话，你就被敌人歼灭。所以特遣队，这是神给我们一个非常重要的任务，而且也是我们必须去承担的任务。因为在这个世上，每一个都是耶稣基督的精兵。若你愿意，只要你愿意，主耶稣绝对不会放着我不管。好，我们要知道一件事，他差派了圣灵，成为我们特遣队的队长。能够得到随时的帮助，能够得到所有的支援。愿我们每一个特遣队的队员没有一个阵亡，到那日我们整队回去，在神的面前跟他说：我们打了一个美好的仗。我们同心来祷告。主啊，谢谢你如此爱我们。在我们还没有成为特遣队员之前，你就为我们安排好了。其实我们知道，在我们的结局本来就是死的状况之下，你让我们有了一个永生的盼望。主在这特遣队的里面，我们可能吃苦，我们可能生命受到许多的修剪，但我们知道这是你为了保护我们，让我们能够与这个世界有所区别。
也知道我们要面对如何的光景。因为不杀而教谓之命。如果你没有为我们预备好你的话语，没有预备好圣灵的带领，而我们就投入到这个世界，我们的结局还是如同先前一样，是自取灭亡。但是主，你知道我们的软弱，我们求你帮助，让我们能够知道，我们必须在你的话语以及祷告、灵修生活上，能够更加的警醒，更加的确实。因为唯有如此，我们才能做最好的装备，并且在这个当中来完成你所交托我们在世上的使命。恳求圣灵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再一次欣然接受你所给我们的训练，在我们每一天的当中来与你交通，来确认自己已经受了最好的装备，也差遣我们当中每一个弟兄姐妹，让我们愿意在这个世上，从每一个如同狮子吼叫的魔鬼的手中抢救每个灵魂。谢谢你，祷告奉耶稣基督圣名，阿们。